把玩菜刀，把儿子玩到口吐白沫。原来萌兰好动的性格都是遗传了他的妈妈萌萌。萌萌1岁多时便从中心交换来到北栋生活。别看坐在小红椅上的萌萌十分乖巧可爱，其实她从小就特别的活泼，喜欢和人类互动，趴在玻璃上和粉丝们贴贴。萌萌还曾在木架上倒立着玩球，一不小心摔了下来，都把自己摔懵了。后来萌萌参与繁育，来到了四川生活，即便当了妈妈，萌萌依然很活泼。这天她在小桥上玩嗨了，倒立着在护栏的缝隙里钻来钻去，又是翻跟头，又是站在护栏上伸手够树叶。因为这个小桥年久失修，在上面走起来会有些晃动。萌萌还知道扶着栏杆保持平衡，在萌萌玩得正起劲时，却不小心滑下了桥，被栏杆卡住了后脖梗，这可把萌萌惹生气了，爬上去就开始拆桥。他站在上面疯狂摇动，但发现效果不佳，于是便灵机一动下了桥，从桥底一脚就把桥给蹬飞了，自己也从斜坡上滑下去了。还有一次，萌萌捡到工作人员落下的菜刀，便拿在手里把玩，看他当时拿刀的动作，确实看得人惊心动魄。但好在萌萌比较听话，告诉他危险，他就乖乖的放下了。当时长隆的菊萌萌恰巧也在四川相亲，还因此闹了乌龙。青姐看到网上说萌萌玩菜刀，立刻打电话给大梁奶爸。19年的时候，我在四川那边带着萌萌去我们中心那边相亲哈，就突然间接到我们青姐的打电话，她说萌萌玩菜刀了，怎么回事啊？我想极都想不明白，萌萌怎么会玩菜刀？因为那边是繁殖场哈，是游客也是拍不到的。原来后来他们说是当时在成都基地那边一个萌萌哈正在玩菜刀。萌萌还喜欢和孩子们玩，曾经就把萌兰玩到口吐白沫，以至于他再去找萌兰玩时，萌兰就躺在地上战术性装睡。萌萌看儿子睡着了，也只好回屋了。结果萌萌前脚刚走，萌兰后脚爬起来就跑了。果然是有其母必有其子，这么有趣的妈妈才能生出来这么有趣的儿子。金虎啊，金虎，小丫，过年好呀！金虎真不愧是熊猫界的第一大妈宝熊，只要奶妈一声呼唤，金虎必定笑嘻嘻的奔来。金虎，金虎呢？既然是妈宝熊，他对待奶爸和奶妈的态度也是截然不同的，甚至已经到了双标的程度。当奶妈摸他时，金虎就会哼哼唧唧做回应。哇，舒服吗？大卡吗？5万的吗？10万的吗？好嘞。而当奶爸摸了他的手，他则会立刻抽回来，然后一脸嫌弃的舔干净。哎呀，闻闻手，哎呀，笑不过，嫌弃你。除了这些，熊高马大的金虎还会装柔弱，假装嗓子哑来博取奶妈关注。你坐好干什么呀？怎么了？啊，金虎。奶妈听后很担心，于是就喊来了阿丽奶爸过来看看。结果被阿丽调侃了几句，金虎就演不下去了。嗓子哑了，就拼力气吃了吧，你这家。玩冰上玩，这么快就好了？不是他欺负我，他在我眼前装可怜，完等钟丽来了，马上就好了。也难怪金虎不喜欢阿丽，本来演得好好的，就被他这么给拆台了。而且金虎这老小子1把年纪了，有时候睡觉还要让奶妈哄着他，趴在门口让奶妈陪着他。可以睡觉去，睡觉，可乖可乖，我在陪你。奶妈也是惯着他，因为大虎子娶不来媳妇，奶妈就给大虎子说不要伤心，让他当一辈子的妈宝。大虎子，当永远的妈宝啊，好不好？啊，当妈宝多行，要啥媳妇要娶。奶妈也是真的把金虎当成了自己的孩子，话里话外都是对金虎的宠溺。哎呀，儿什么时候回来的呀？吃饭了吗？金虎犯了错，奶妈也舍不得批评他，还给他吃的安慰他。我在批评他，然后怪你了，是不是？怪你了，是不是？奶妈会经常和金虎聊天，也会给金虎做各种食物丰容。这天，奶妈用苹果和胡萝卜给金虎做了一只小鸡。这是你的好朋友，你把他领进去吧。你把他领进去啊！结果金虎1秒都没有犹豫，就把他的好朋友给吃了。所以说撒娇小熊最好命。如今已经14岁的金虎还能如此话痨，如此爱撒娇，也是因为奶妈给了他足够的疼爱和情绪价值。真的很喜欢金虎和奶妈互动的画面，只可惜奶妈已经不再更新了，现在只能看之前的考古视频了。这笑容别致的小熊，就是飞云同父同母的亲哥哥奥运，因为他出生在2008年8月8日，恰逢北京奥运会开幕仪式，有着非凡的纪念意义，所以就取名奥运。奥运如今生活在神农架关门山景区，这里简直可以说是大自然的天然氧吧。奥运的院子就在山脚下，真的又大又漂亮，一眼望去满眼都是绿色，简直是视觉上的享受。
而且奥运院子里还有一个超大的活水泳池，这样豪华的配置，可以想象大熊猫生活在这里会有多快乐。如今的奥运已经16岁了，看起来依旧白白胖胖奶乎乎的，足以见得奥运身心健康，被照顾得很好。因为有这么大的院子需要奥运管理，奥运园长每天可忙了，给小树修剪树枝这种事都是他亲力亲为。他还特别喜欢和饲养员互动，扒着围墙伸着小手，还想和饲养员击掌。奥运的隔壁住的是他的心上熊韵韵，韵韵是北洞影后徐萌萌的亲妹妹，也就是萌兰的亲小姨。两小只从小就生活在一起，可以说是青梅竹马。奥运与爸爸卢卢的暴脾气不同，他的性格非常的温顺，平时就连韵韵都打不过，还曾被韵韵一巴掌扇下木架。虽然韵韵偶尔会凶他，奥运还是喜欢的不得了，即便是隔着围墙也要追着韵韵跑。但韵韵多数时间都是对奥运的爱是已读不回的状态。然而就是这么好的地方，因为园方不怎么宣传，就连很多湖北本地人都不知道。如果偶尔想放空一下，神农架这个天然氧吧绝对值得一去。比心来。盘点金虎和奶爸奶妈互动的名场面。这天奶妈和金虎聊起了天津的喜乐妹妹。金虎刚开始表现得特别兴奋。金虎，你知道天津的喜乐妹妹吗？好看吗？啊，喜欢吗？奶妈说要给她看照片，把金虎急得都想把头从栏杆里伸出来了。我给你看看喜乐妹妹的最近的照片呀。喜欢喜乐妹妹啊，喜乐妹妹可漂亮了，是妙音的妹妹哟。听到是妙音的妹妹，金虎就更兴奋了，毕竟他一直都很喜欢妙音。但后来奶妈又补充说了一句，也是飞云的妹妹，还是那个飞云的妹妹。金虎听后立刻沉默了，内心 OS 那岂不是也很能打？算了算了，小命要紧，这媳妇也不是非要不可。可能金虎还不知道，飞云已经是他们家脾气最好的姑娘了。如果真的是喜乐，把金虎打哭也不是没有可能。这天奶爸拿个锤子来逗金虎玩，把锤子放在笼子前，看金虎会不会伸手去拿。刚开始金虎一点也不感兴趣，但后来奶爸说这是威力无比的雷神之锤，金虎瞬间来了兴致，心想内用这个对付隔壁的婆娘会不会有胜算呢？于是便真的伸手去拿了。奶爸见状赶紧把锤子收走了。金虎爱挖煤，平时把自己整得挺埋汰的。这天奶妈让奶爸给金虎拍拍手掌上的土。哎，冒烟儿！哎呀，冒烟了！你给他胳膊上的泥拍一拍，拍一拍呗。哎呀，脏死了！那扬起的灰尘差点就把奶爸给送走了。难怪奶妈会说只要靠近金虎就会闻到泥土的芬芳，但这都不是最夸张的。这天金虎把内设造得一塌糊涂。昨天晚上，金虎同学把自己的便便汤均匀地抹在了自己屋子里的各个角落，以及均匀地混在了自己的喝水盆。听这场面应该和画虎造的差不多，但奶妈对金虎宠的也是没边，竟然说他这是绘画天赋。萌熊对金虎的控诉，你觉得是什么？不满意，我觉得是金虎有天分，对，画天分。还有一次是奶妈做了新发型，想得到金虎的认可，便一大早就去找他。结果金虎这个倒霉孩子连说带比划的给奶妈回应：说我好看，说我的新发型好看。我砸你好！而且这还不够，他起身离奶妈远远的又说了一遍，这和学校里爱捣蛋的小男生有什么区别？大家还知道金虎和奶妈哪些有爱的互动吗？得不说联动是会选熊猫的，金虎、飞云和妙音都是个顶个的好看。小时候的飞云颜值就很出众了，圆圆的耳朵再加上仓鼠脸，这小模样像极了一只米老鼠，果然能打败飞云的只有飞云小时候。阮女士因为认养了飞云的哥哥奥运，所以她也经常会过来看飞云。当阮女士和她说哈喽的时候，飞云还会吧唧着小嘴做回应。Hello， 回家。最后都兴奋地摔倒了。有一次阮女士在笼舍前喊飞云，结果飞云没回应，却把金虎给喊过来了。不认识金虎的阮女士还挺好奇这个热情的小家伙是谁。应该是朱云，把鼻子这么长。结果被阮女士最后一句话给扎心了。那时的金城虎看起来确实有点车座子，竹韵妈妈也好爱她的老儿子，总是把金虎护在身下。但金虎小时候很调皮，只要竹韵妈妈一眼瞅不见，他就开始爬栏杆。竹韵害怕他摔着，就会把他薅下来。而且这孩子从小话就多，刚喝完盆盆奶，奶妈给他擦嘴，他就一直嘤嘤叫，奶妈还一边擦一边回应他，真的是用吃的都堵不住他的嘴。坐在他旁边的妙音一声都没吭，就乖乖的吃胡萝卜。现在金虎都14岁了，还是整天咩咩叫。如今的妙音可忍不了一点，分分钟都想捶他。
金虎啊，你能不能不吵吵？妙音都烦你，是吧？妙音，妙音，你说他一大早也别让我睡觉，你在干啥？你哈乎他，对你哈乎他。对，如果是看不见你，看见你我抽死你。妙音平时虽然喜欢翻白眼瞪人，看着有些高冷，但她其实从小就特别喜欢黏着飞云，吃饭的时候也要和姐姐贴贴，有时候还会跑过来抢飞云的竹笋，飞云也不生气，就这么宠着她。3个小家伙出生时间相近，从小就生活在一起，后来又一起来了联动，他们会一起爬小卖部窗口找奶爸奶妈要吃的。3小只没分开的时候，金虎可欠了，他不是抱着飞云的脚啃，就是按着飞云打。妙音也没逃得过他的撩弦，非要把妙音从树上挤下去。后来他和飞云、妙音分开了，人家2个小姑娘在一起打闹，可把他激动坏了，隔着玻璃给妙音当场外指导。大连的3宝各有各的特点，飞云甜美，妙音高冷，金虎帅气，每一只都是颜值爆表。萌对媚猪的抗摔打训练开始了，果然就连天才熊猫宝宝也逃不过这一关。这天媚猪飞速爬上木架，萌萌则紧追其后，直到媚猪被追到无路可走，便回头用非常弱小无辜的眼神看着妈妈。萌萌也是二话不说直接步入正题，但他并没有把媚猪从树梢处扔下，而是叼着媚猪的头套退着往下扯，直到他感觉高度可以时，才把媚猪扔下木架。所以说别看萌萌平时挺虎的，其实心里还是有数的，而且他现在还可以做到把媚猪从上面拖下来，然后稳稳地接住抱在怀里，即便是看到奶爸过来了，一时嘴馋丢开了怀里的媚猪，也会用脚稳稳地拖住，不至于摔到它。其实萌萌对媚猪的抗摔打训练都是小打小闹，和别的熊猫妈妈比简直就是过家家，而且更多时候萌萌也懒得动弹，但奈何媚猪自己是个卷王，很多本领都是无师自通，小年纪就会做引体向上了，这强大的臂力真的是不得不佩服。展区里的大树也是媚猪自己学会爬上去的，而且他刚满半岁就到处标记领地，还把妈妈给标记了。所以当他听到危险的声音时，他不仅没有躲起来，而是挺身而出挡在妈妈的前面。真的不敢想象，年仅半岁的媚猪就可以保护妈妈了，不知道媚猪到底还会带给大家多少惊喜。把木鱼喊回来，把木鱼喊回来吧。盘点那些普通话10级的大熊猫，大家都知道东北人很爱唠嗑，没想到东北的熊孩子也那么能唠。目前生活在吉林长春熊猫馆的初心和奶妈的日常对话那是字字清晰，句句回应。奶妈给初心喂小苹果，初心吃得很开心。好吃不？好吃啊，好吃多吃点啊。吃吧，吃胖胖的啊。在外场玩雪玩得正嗨的初心，听到奶妈喊自己名字，便立刻趴在围墙上探着头回应奶妈。初心，哎，看不着你啊。初心。而当有人问他是初心还是暮云时，即便他都走出很远了，也不忘给句回应。你是暮云还初心呢？初心呢？虽然初心和暮云是从小一起玩到大的玩伴，但2个小家伙的性格却是截然不同。初心生物钟很准时，到了下班点就会主动来到门口等着回家。暮云则喜欢拖堂，每次都要喊他很久。有一次初心又早早的守在门口着急下班，但奶妈说暮云还没回来要等他一起，于是让他去喊暮云。暮云呢？把暮云喊回来，把暮云喊回来吧。结果初心真的能清晰地喊出暮云的名字，这普通话标准的程度和他远在大连的叔叔金虎有的一拼。金虎可以做到无障碍和奶妈对话。我喜欢友友，说喜欢友友，说喜欢妙音。哎呦我天哪！好，我知道了，你喜欢妙音呗？哎呀，喜不喜欢飞云？啊？因为王雪奶妈总喜欢逗金虎，所以金虎还会和王雪奶妈吵架。哎呀，刚才说你了，刚才谁说你了？果然金虎不会让任何一句话掉在地上，他都能接得住。怪不得有传闻说，当年计划让金虎参演一部电视剧来饰演飞云的老公，结果在对戏的时候，演员说一句台词，金虎就嗯一声，而且他还不挑人，哪个演员说话他都嗯，把导演都嗯无语了。最后只好让妙音女扮男装顶替他。而他的好外甥萌兰从小也是个嘴炮，一群小熊都在等吃的，就他叫的最欢了。回来了，你穿咋着了？据说因为他话实在太多，小伙伴们嫌他太吵，还曾把他推进沟里。萌兰也可以和发箍奶爸无障碍交流，
60多斤啊。也晓得你60多斤了。来，胖儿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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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大家还知道哪些语言天赋异禀的大熊猫呢？金虎真不愧是一只天生喜剧熊。这天饲养员把笋笋装在麻袋里给他，金虎吃到最后一根时，他怎么都取不出来，看得出金虎真的很着急，笋笋都快被他隔着麻袋榨汁了。此时的金虎一脸无奈地看向饲养员，内心 OS 媳妇没有，穷的就剩下一个麻袋了，还要给我整这死出，我现在吃不到怎么办？一边的饲养员告诉他要用脑子，于是金虎就把麻袋往头上一盖，双手自然垂下，坐在那里顿了几秒钟后，把麻袋从头上扒拉下来，又一脸无辜地看向饲养员说，我刚才试了一下，脑子也吃不到怎么办？金虎这是在给大家生动演绎，脑子是不会吃笋笋的，而且金虎能吃能拉，他虚虚的姿势放在整个熊猫界也是相当炸裂的存在，真害怕他会一不小心滋到嘴里。而且奶妈说金虎一晚上就能造11公斤的青团。金虎，你这个大吃货，一天早上拉了11公斤的粪便，我都背不动了。老光棍金虎晚上偶尔也有睡不着的时候，他失眠的时候就玩自己造的那11公斤的青团。聪聪熊就公开吐槽说，金虎把他的便便汤均匀的涂抹在了内舍的墙上和地上，以及他的喝水盆里。即便金虎那么能造，当天值班打扫圈舍的奶妈还在为孩子辩解，说金虎这是绘画天分。熊对金虎的控诉，你觉得是什么？不满意，我觉得金虎有天分，对，画天分。看金虎这埋汰样，也就那个可以一边吃一边拉，一边拉一边甩，一边甩还一边踩的画虎可以与之媲美了。而且金虎这个大吃货，喜欢妙音不喜欢飞云的原因，可能不只是飞云曾经揍过他，还因为妙音比较挑食，经常可以剩下很多笋笋，奶妈就会打包带给金虎吃。金虎每次吃的别提多开心了。当然金虎也有傲娇的时候，这天剩下的笋笋他就不吃了，奶爸拿过来询问他，大大爷大孩怎么了？你还怎么不会过日子呢？那你吃了，你吃了。我是有钱家的贼，我不吃剩的，我不要。你看等一会儿好给你扔了呢。去过。这一句扔掉说的老清晰了，而且他还因为说了他浪费，自己趴在轮胎上生气。后来奶妈哄了好久才把他哄好，真的好喜欢金虎这个嘤嘤怪啊。前这位正在享受刀削面服务的小家伙叫诚实，因为是诚记妈妈第10个孩子，故按谐音取名诚实。诚实小时候特别与众不同，是一身灰白配色，他也是同样拥有灰白配色的季憨憨的小舅舅。诚实从出生就是一只特别的存在，他是2016级的老妖，出生体重却足足有204克。要知道大熊猫幼崽出生体重一般在100克出头，他的外甥女程浪出生时只有42.8克。诚实从小就肉嘟嘟的，深得大家的喜欢，美奶妈也是经常抱着亲个不停，因为他灰白的毛色和胖乎乎的模样，也因此得了很多的外号，比如小灰灰、肥灰、肥肥等。而且因为诚实从小表情就特别严肃，也被大家喊作老干部。因为诚实出生的比较晚，所以刚开始的时候总是和小伙伴不赶趟。别熊睡婴儿床的时候，诚实在睡育幼箱，别熊出去晒太阳，他还只能睡婴儿床。最后好不容易可以和大家一起玩了，结果不是哥哥七就是姐姐打。他们这集不仅有饭霸梅兰肉帮，还有爱聊架的天线宝宝奇一，隐形战神奇果更是不好惹。但是我们小灰灰也有硬气的时候。这天奇一看到独自在树旁趴着的诚实，准备上去撩闲逗逗他，结果诚实一反常态，把前掌举在空中，冲着奇一大喊，你过来呀！把奇一吓得一激灵，然后就默默地走开了。果然老实熊爆发时威慑力也很大。小时候的诚实酷爱睡觉，江湖上至今还流传着他充电2小时活动5分钟的传说。而且诚实自小脑袋就长得大大的，所以经常能看到他的大脑袋被卡住。这天诚实的大脑袋被卡在树杈上，极力想挣脱的表情简直萌化了，而且他的小脚丫也在使劲儿。最后把脑袋拔出来的那一刻，头套都变形了。还有另一次更惨，本来卡头已经很难受了，还被亚运司机报复，挠脸又咬嘴的。不过他们也只是打闹而已，并没有伤到对方。诚实和文文的互动更搞笑，不是黏黏糊糊的贴在一起，就是决斗现场，主打一个反差。有一次亚运和文文在泡澡，结果诚实硬是凑过来了，在他坐下的那一刻，水池里的水都流掉了1/3，气得文文直翻白眼。如今马上8岁的诚实出落得更加帅气了，希望更多人能认识和喜欢他。猪真的长成大孩子了，现在的他已经比小卖部窗口还要高了，也就短短2个多月的时间，媚猪从踮着脚才能够到窗口，到目前他已经比窗口还要高出一个头尖了。而且媚猪这个越狱惯犯
现在翻窗特别的利索，也就3、2下的功夫就能顺利翻出去了。这动作也可以说是特别的丝滑。但如今相比媚珠越狱，大家更期待看到他卡住的那一天。不知道到时候他小小的脑袋里会不会装满大大的疑惑？明明之前还是好好的，为啥突然就翻不出去了呢？菊萌萌有时候也特别宠媚珠，整天抱着闺女亲亲，媚珠在她的怀里就像一个玩偶娃娃。菊萌萌也知道自己的闺女很可爱，她有时候会抱着媚珠大大方方的给游客展示，这得意的表情像是在说媚珠可爱吧，我生的。即便是媚珠调皮打了她，她也不生气，虽然她把嘴巴张得大大了，最后也只是轻轻的咬了一下。这里真的可以看到菊萌萌满眼的宠溺。有时候菊萌萌趴在地上睡觉，媚珠从她身上踩过去，她也不会生气。而且媚珠很会看妈妈的脸色，如果妈妈真的生气时，媚珠秒变老实，坐在妈妈身边乖乖的，这模样妥妥的就是乖宝宝。现在菊萌萌也会像其他熊猫妈妈那样，经常训练媚珠。媚珠爬树，菊萌萌就会把它拖下来；媚珠爬窗口，菊萌萌也会过来阻止。特别是在外场的时候，因为媚珠比较独立，喜欢自己玩耍，菊萌萌也会抓住媚珠，拖着媚珠跟她走。媚珠爬树，她也跟着爬上去，母女俩一熊一个树杈，这画面看起来和谐极了。里台的二姑奶奶又开始搞事情了。二姑奶奶仅凭一己之力就让自己喜提家徒四壁。大家都知道喜乐有一个木质的躺椅，虽然平时她很少躺在上面，更多的是用来当做小餐桌。然而就在前几天一个无聊的夜晚，二姑奶奶大晚上加班给她拆了，而且还是拆得稀碎的那种，咬烂的残渣遍地都是。于是小躺椅族，即便二姑奶奶搞了破坏也不会被批评，因为老冯不敢批评她。二姑奶奶不仅能把老冯挂网上，而且她还会插腰骂街。就在外边还挑了干嘛呀？反正是不能吃的。刚才我说那能吃吗？然后当时那个我也不是冲我喊了一句，我说对骂我，他回头冲我乐了一句。我靠！当时心里就炸了。我说这家绝逼在骂我。看样子老冯被二姑奶奶骂了，他还挺得意。而奶妈针对喜乐拆家的态度就更没得说了，话里话外甚至还听出了自豪感。喜乐乐，今天早上干了什么坏事了？你告诉妈妈。今天不拆了。哎，小脚脚，哎呀，这个那呀，这个那呀。哎呀，今天不拆了吧？是不是？啊，今天还是喜拆家吗？你看看你屋里还有啥？你还想拆啥吗？这个床你要不要也一起拆了？你听，把家拆得稀碎还说可爱，真是把孩子惯得没边了。在端午节的时候，奶爸奶妈把格格屋里的小木船装扮成龙舟的模样，还专门摆了2根竹竿当作桨。当时大家还很好奇为啥二姑奶奶没有，其实她也有的，只是她的小木舟命运比较悲惨，刚上新没多久就被她半夜摸黑给啃了。于是小木船族，而且现在打眼望去，在二姑奶奶的院子里竟没有一个塑料玩具，这可不是元芳苛待她，而是她真会啃着吃呀。曾经她院子里也有很多，什么红色的小船、蓝色的凳子、绿色的小马，还有这个因为不听话而被二姑奶奶教训的粉色陀螺。二姑奶奶酷爱拆家，这些塑料玩具的寿命都不长，直到有一天绿色的小马被二姑奶奶掏缸了。奶爸奶妈在拼凑残渣的时候发现缺了一块，而且找遍了院子都找不到，于是他们便把喜乐的青团一块一块徒手掰开找，最后在一坨青团里找到了。奶爸奶妈想想觉得后怕，于是便不再采购也不再接受粉丝赠送的塑料玩具了。现在喜乐的院子里更多的是这种纯天然的编制玩具，估计是天津盛产葫芦，随处可见奶爸给喜乐做的葫芦丰容。二姑奶奶不是徒手掰，就是用嘴啃，这一年到头毁的葫芦不计其数，院子里的小树大树也难逃二姑奶奶的魔爪。但要说得罪喜乐最多的还是这把小主意，不是把二姑奶奶摔得熊仰马翻，就是砸二姑奶奶的脑袋。咱就说把她扔沟里真是不亏呀。出生在香港的龙凤胎熊猫宝宝，真不愧是天生顶流。弟弟调皮可爱，极具喜剧天赋，因为他玩得太累了，他就把自己卡在小树和木桩的缝隙里，然后仰着脑袋，张着嘴，露着一排整整齐齐的小奶牙，便开始呼呼大睡，这模样真的像极了玩累了倒在门口就睡的人类幼崽。而姐姐看起来则优雅文静，这猫步走的真的特别的标准。不仅如此，姐姐也格外的独立勇敢，刚满5个月的年纪就会爬直树了。虽然这棵树不高，但刚会走路不久就能爬上树，还是很厉害的。想想这个年纪的小五还在爬扎屁股的小树，姐姐挂在树上半睡半醒的吃着手手，这小模样简直要把人萌翻了。因为姐弟俩长得很像，奶爸奶妈又是第一次带熊猫宝宝，为了不认错，就给弟弟的屁股上盖了一个紫色的小猪印戳。姐姐和弟弟的背心形状不太一样，弟弟的背心特别的整齐，而姐姐的背心中间有个小缺口，看起来像是手拉手。弟弟很喜欢聊闲，路都不会走就敢挑衅姐姐，
但最后还是被姐姐血脉压制，按在地上摩擦。平时这姐弟俩也没少打闹，弟弟一般都不是姐姐的对手。他们俩也都继承了爸爸妈妈的高颜值，短短的嘴筒，圆圆的脸，精致的小鸟眼圈也特别的好看。莹莹虽然是第一次当妈妈，但带起娃来有模有样。姐姐和弟弟抢奶喝，眼看着又要打起来了。莹莹见状就赶紧抱起一只，这抱娃的姿势也是人里人气的。弟弟的性格随了爸爸，喜欢粘人，还特别的会撒娇，长大了肯定也是一个狐妹子。小五，就没有一位姨能帮我报警吗？嗨，算了，这班不上也罢，干脆躺平算了。前有大飞机被抬走，小五扶树嚎啕大哭，经由敞篷汽车拖去维修，小五继续嚎啕大哭。前几天坐在车里有多嘚瑟，现在哭的就有多痛。估计小五心里有一种当了10天半的长安大世子，一觉睡醒又被贬回平民的感觉。小五每天都在卖力整活，努力挣来的家当却都不翼而飞了。小五躺在木架上翻来覆去，实在想不通，内心 OS： 难道我莽小五的雄声只能在得到又不断失去中度过吗？现在就算莽妞妞突然消失了，我都不稀奇。小时候爬树困难户的莽小五，好不容易找到了他的命中情树，并且成功登顶，结果第2天小树就被墩墩奶爸砍了。后来粉丝一一送了他一辆大飞机，小五和莽妞妞都很喜欢，母子俩每天都在为争夺机长之位大打出手。但好景不长，因为天气逐渐变热，元芳害怕他们娘俩会中暑，就给抬走了。第2天发现大飞机不见的小五伤心欲绝，幸好当时有满院子的草飞为伴，但后来因为元芳考虑草太高有安全隐患，害怕有游客丢下的东西不能及时发现被小五误食，所以小五一觉醒来草飞又不见了。看到院子里光秃秃的小五，趴在充电桩上 emo 了好久。后来金主爸爸给小五送了一辆大跑车，母子俩都挺喜欢，整天上演夺车大战，而且短短几天小五就会单手开跑车了。看着这嘚瑟劲儿，妥妥的拿捏了纨绔子弟的气质。然而因为跑车需要维修，小五一觉睡醒跑车又不见了，老是这么弄，吓得孩子晚上不敢睡觉了怎么办？跑车被拖走后，莽妞妞和莽小五互相责怪，小五认为是妈妈偷偷把跑车藏起来想自己玩，而莽妞妞认为是儿子不争气，还没玩几天汽车就被收走了。小五为了报复莽妞妞，还从木架下面偷袭了她。躺在木架的莽小五好像做了一场梦，一切繁华都如过眼云烟。小五心想，对，没错，以后你们只配看到躺平的我。是一年寒冬腊月天，也到了灵岩吃冰块挂奶爸的季节。现在的灵岩已经开始哼着小曲坐在水池里啃冰块了。还记得去年大概也是这个时候，也是冰天雪地的天气，灵岩一边泡冰水澡，一边啃着洗定水冻成的冰块，把一边的雷达奶爸吓得瑟瑟发抖。于是奶爸就先发制雄，把灵岩坑爹的一幕发到了网上。他又要去玩冰去了，我真服了。这真的是要让我死网上吗？啊，你真的要让我死网上吗？灵岩，我给你放个悲催点的音乐吗？如果不是看灵岩200大几十斤的体格子，还有那圆圆的小肚腩，可能真的会有网友被他骗到。如今灵岩故技重施，结果得到更多的是大家的调侃。虽然灵岩总是想方设法想把奶爸挂网上，但奶爸却实实在在把他放在了心上。灵岩从太空舱往木架上跨的时候，一不小心摔了一跤，磕到了脸，可把一旁的雷达奶爸心疼坏了，把灵岩喊到了小卖部的窗口，一边给他喂美味的笋笋，一边安抚他。奶爸的关心真的隔着屏幕都能感受到。我们灵岩也很倔强，从哪里跌倒就要从哪里爬起来。第2次灵岩就轻轻松松地从太空舱跨到了木架上。前一段时间栾川出雪，因为雪太小，温度也不够低，所以雪一落到地面就化了，根本存不住。奶爸为了自家熊孩子能玩上雪，便提着小桶，拿着铁锹，跑到山上把雪一点一点的收集起来。奶爸的手肉眼可见冻得通红，收集满了一小桶，奶爸便一路小跑回家，生怕跑慢了雪就化了。灵岩和麦麦看到雪玩的也很开心，即便是灵岩没有火出圈的时候，灵岩也被照顾得很好。那时的灵岩无人问津，现场没有游客，十分的冷清。灵岩和麦麦也被养得白白胖胖的。灵岩贪玩不吃饭，奶爸就提着桶追着喂，所以灵岩这活泼的性格跟饲养员的疼爱和陪伴有着分不开的关系。然小狗家族都是有些搞笑天赋在身上的。这天正在睡觉的圆润被走过来的润泽吓了一跳，润泽也被妈妈的反应吓得埋下了脑袋。被吓懵了的润泽在原地愣了几秒钟，然后假装生气的扭过头去，等妈妈过来哄他。但圆润并没有理会儿子，而是原地趴下继续睡觉。润泽见状便生气的想去打妈妈，结果一个没站稳，把
把自己摔得熊仰马翻。还有一次，圆润带着润泽在木架上休息，结果圆润躺下的一瞬间，直接把润泽挤下了木架，都把润泽摔懵了。有些网友分不清润泽和润阳，其实他俩也很好分辨，看着潦草一些的是润泽，看着文静一些的是润阳。润泽潦草的模样像被屁崩了一样，这对炸毛刷子耳和当年挖煤时期的圆润简直一模一样。而且润泽和润阳这两个废头子可比当年的二狗和花花难带多了。当年因为二狗比较独立，喜欢自己玩，而花花又比较文静，不怎么费妈，所以那时的圆润有很多的精力去爱他们。而如今的润泽和润阳经常的费妈，以至于圆润又开始变得潦草了，丝毫没有带娃前的白富美形象了。看来这娃还真的是谁带谁崩溃。两个小家伙像是长在妈妈身上的挂件，圆润走一步，他俩就跟一步，甚至还会前后夹击围攻妈妈。两个废头子打妈妈也是常有的事儿，咬着圆润的头套不撒嘴，圆润的脸都快被儿子咬变形了，也没动手。看到这一幕，都快把网友们心疼坏了，纷纷喊话让圆润教育一下这个废头子。但圆润的母爱从来都不用怀疑，即便是带两个孩子很疲累，哪怕自己喂奶时累到躺在地上，他也都没推开怀里的儿子。只是这样的小狗女士，让人看了多少有些心疼。